这只是其中几个。但是我想要跟大家来分享，当我在写到有关于我们聚会人数的时候，其实我们现在我们聚会人数大概都有50个左右。好，那其实或者40多个左右。当我在规划到下半年我们的目标，好，我希望可以礼拜天稳定聚会到80人，我们的会友可以到100人。然后当我知道这个目标这是2010年下半年哦，那2011年呢，好，就要开始到100了哈，然后2011年到150啦，2012年呢，就应该我们希望就可以到200，甚至超过。然后我越写越开心，然后写到后来我再重新看一次的时候，发现说，可是我们教会这边签约签4年哎，可是我在2012年我们就希望可以到200人，我怎么挤得下？以前就想说我们可以分堂聚会第几堂这样子。可是呢，有一个意念突然进到我的脑海里面，这个是我从来没有想过，就是我真的没有想过这个东西，就突然一个意念出来说，你知道吗？你们这栋大楼有个健保局，健保局在 B1 有一个礼堂。然后我就说可是我们礼堂就坐多少人呢？有看很兴奋说，所以意思是说，我们之后如果人超过了我们的容量了之后，我们可以跟健保局租场地，甚至我们就会有主堂跟副堂。然后呢，我就说好，因为每个礼拜3健保局他们的这个基督徒的小组都会到我们教会借祷告室来祷告，所以我跟神说好，礼拜3我要问一下他们的礼堂可以坐多少人。想不到当我礼拜2我进办公室，我进到大楼，我坐上电梯，刚好中午时间有一个健保局的基督徒的小组的一个组员也进到电梯里面，看到我就说牧师好这样子，然后我就突然想到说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们，说你们那个礼堂可以坐多少人？他说大概200多300吧。然后有什么事吗？我说没有，我在祷告一些事情这样子。然后说好，然后他就到他的楼层。然后虽然我们还没有下去看，我们也不确定他们是不是有出租，但是当我想到这个事情，我想到非常非常的令人兴奋。想不到神给我们这个地方，那么美的地方，那么棒的地方。如果今天第一次来，你还会看见我们把整个窗帘都打开。不止我们在 B1 就已经有一个额外的空间可以让我们使用，而且我相信它一定会出租的。我们不用到火车站的第几个会议厅去租，我们在同一栋大楼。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来有更多人的聚会。而这个礼拜豆豆也提醒我说，如果我们希望报名人数是100个人参加特会，然后晚上布道会我们都邀请朋友来表示我们一定会超过100人嘛，对不对？那他就说牧师，那我们是不是就要开始在今年特会就要接地下室？我说好，我们就询问看看，我们来祷告看看。神都预备好了。当我们要找这个新的地点的时候，我们有一些目标。但是我们发现神为我们预备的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神是一位非常非常愿意供应丰盛的人，丰盛的神给我们。只要我们愿意把我们的意向放大，我们愿意把我们的教会的意向，我们不只是一间教会，我们更想要成为国家社会的祝福。我们想要到全世界去宣教，我们想要不只是让个人的生命得救，更的是去转变社会、转化社会、转化国家。我看见神就开始扩张我们的境界，为我们预备。这个过程当然不容易，但是神都会预备好。今年我们特会的主题是透过这段经文来说的。这段经文是弥迦书2章13节。这段经文说，上帝要为他们开路，带他们离开流亡的地方，他们要冲出城门，重新得到自由。他们的君王就是上主，会亲自带领他们。在英文版本是说 ，The one who breaks out will go before them. They will break through and pass the gate, going out by it. Their king will pass on before them, the Lord at their head. 我们看见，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有想要突破一些事情，工作突破、经济突破、家庭关系突破、感情突破，任何的部分。而你知道吗？你的突破不是你自己去冲的，你的突破是有上帝走在你的前头，而且先为你冲出去，先为你开城门，我们跟随上去。今天我们的这段经文呢，弥迦书它有一个背景，我觉得需要大家知道。这个背景呢，是跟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先知以赛亚。弥迦是一位先知，
他跟以赛亚先知同期的先知，他服侍的年代大概是在西元前8世纪的后半。那个时候正是以色列帝国他们分裂成北国南国之后，两个国家都遇到了危急的时期。什么样的危急呢？弥迦是对于南国犹大去传扬神的信息的。南国犹大政治上有亲亚述跟亲埃及之争，就是说南国呢被卡在亚述帝国跟埃及帝国当中，变成是这两个帝国的筹码。很多时候他们就是要供奉给两个国家，他们需要供奉，不然呢这两个大国就会攻击他们，就会把他们吞为己有。而除了政治上面呢，国家的道德跟属灵状况也普遍低落，宗教变得形式化，并且受到异教文化的影响，甚至在以色列在犹太国呢，有献人为祭特别是献小 baby 为祭物的这样的祭祀的仪式，这是非常残忍的，也是并不是基督宗教所做的事情。而在社会上面呢，有地主压迫穷人，侵吞孤儿寡妇的财产。因此，上帝派遣先知去对这个国家说话，说你们需要悔改，你们需要改变你们做事的方式，你们需要改变你们敬拜的仪式，你们要改变社会的公义。上帝派遣先知说了这些信息，说了很久，传达了很久。经过了约100年，犹大国被巴比伦帝国所灭，百姓呢被掳到他们的首都巴比伦。之后呢，巴比伦帝国又被波斯帝国所亡。之前我们在教会，我们曾经提过有关于先知预言的恩赐，或者先知预言的服事。我常常说了一句话，让大家其实有时候会有点灰心，就是说呢，上帝有时候说的一些话语或预言呢，会有很长的时间才会成就，对不对？我常会听到说，圣经说很快就会发生，有些人的经验是很快是10年，即将要发生。我们做读弥迦书，我们看见上帝透过先知所说的，也是这件事快要发生了，快要发生了。但是为什么到了先知说，如果你们不改变你们的社会经济，或者是宗教情况，我要让其他的国家来成为我管教你们的方式，这件事情很快就会发生。可是呢，100年之后才发生。那个时候就有人开始嘲笑一些先知说：“啊，你看你说会发生也没发生啊。”但是为什么上帝要拖了那么久的时间才成就他的事情？第一个，因为这件事情是一个管教的，是一个毁灭的预言。上帝不乐意看到这件事情发生，因此上帝才派遣先知说：“你们要悔改，你们要改变，你们要去做一些调整。”其实有时候上帝他所发的预言没有很快的实现，特别是一些调整的预言，他目的是要让我们有时间去改变。在新约当中也有圣经的作者提到说，为什么神现在有一些应许还没有成就？圣经说，因为神希望众人都悔改，他不希望一人沉沦。有时候神可能会做一些事情，他要等我们预备好，等我们改变。因此我们反而需要利用这个时间，当我们领受神的信息，不管是圣经的信息，或者是透过一些服侍者的信息，我们所要做的关键点不是在那个什么时候，不再是哪一月哪一年，我们要把 focus 放在，既然信息下来了，那现在我要做什么？我该怎么做？经过了100年，神看见犹大国没有什么改变，他想，或许现在真的必须要让一些大的事情发生，好让我的子民可以悔改，他们可以意识到说，我们真的必须要重新来回到神的身边，重新用正确的方式来过我们信仰的生活。